甩了谢辞后再次相见，他也是太子少妇。我不禁吐槽，面贪嘴毒不近人情，人模狗样不干人事，技术潦草不中用。正得意时，谢辞冷冷将我逼至墙角，今晚试试。自从离了你，他可见长不少呢。太子微服出巡归来，众人皆在感叹与他并立而行的男子年少便3元及第。陛下亲临一跃，成为最年轻的太子少妇，学识渊博，品行端正，尤其容貌与气质，宛如一朵出淤泥而不染的青莲。路经茶馆楼下，引得众贵府千金一阵惊呼，早有耳闻。谢少副官有清廉誉称，行为举止更是清雅金贵。今日一瞧，果真如此，面如冠玉，顶若冰霜，才貌双全，可谓惊世绝俗。不知什么样的女子能得谢少妇的芳心，哪怕只牵上一只手，此生也足矣。我瘫在椅子上，好意提醒，人模狗样不干人事，你们可别被他这副皮囊给骗了。李府千金站出来，第一个不愿意，这话不是用来形容你的吗？一手掐腰，一手指，我3岁玩尿和泥巴，7岁学狗墙角撒尿，12岁偷看小官洗澡，白利普在家养伤，对外称效仿苏秦，刺骨悬梁，学习发困，给了自己一瓢。就连前些日子我还碰见你女扮男装，左拥右抱庶民小官，此话一出，我直接捧起，你是怎么发现我女扮男装的？不对，不是大姐，你怎么又揭我老底儿？这些破事因他一张嘴，早已在京城人尽皆知。我扶额不就是你心悦我歌给他下，要被我误打误撞换了茶杯吗？谁能想到你不对，我哥反倒对根柱子发情了，搞得我哥差点自闭，连夜拆了那根窝了。他演的柱子对李府千金更胜似辟邪一般，让他10里开外，自此他便处处毁我名声。可名声这东西我不在乎啊，你他气急败坏，有些人看见男人就走不动道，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我连连摇头，这葡萄我还真吃过，不过确实挺酸，面贪嘴毒，不近人情，技术潦草不中用，所以我气了。瞧着他们表情既然一副就凝，显然不信是吗？那你喊一声，看他答应吗？哦，喊就喊，我嗓子一扯，冲着楼下嚷嚷，负心星号星号星号，这骂名谁敢背？谁又敢应承？除非脑子坏了。正当我得意时，一道黑影骤现，眼前一袭月白色长袍，故长纤细的身影伫立在清风中，淡漠的神情，巨人千里开口，便控诉我负心的人是谁？星号星号星号，这个骂名，我可不单谢辞一张清冷艳势脸，步步紧逼，将我逼至墙角，几乎咬牙切齿，离了我，你日子过得挺逍遥自在啊，还左拥右抱。身侧的腰肢对他狠狠一掐教，他又质问，所以你气我是因为我活不好，今晚要不要试试？自从离开了你，他可见长不少。我忍住心中怒火，心中暗自骂道，什么清廉，分明是躲黑莲。我终究是低估了那些千金的八卦能力，南京城都在传翰林学士速成指甲不成器的小千今与太子少夫谢辞有过一段情，且还复了人家。一时之间，我成了所有爱慕谢辞女子的唾骂对象，玷污了京城万千少女的梦中情郎。可惨了，每天不是踩点蹲，我就是闹到我家门前扔了不知多少烂白菜叶子，就连我父亲也遭受了太子党的刻意针对，这些他都能忍受。可有次不知，那个不长眼的扔臭鸡蛋扔到了正要出门的我娘头上，这下他忍无可忍，一向温文尔雅的他直接一脚将我踹出府外，声称若是得不到谢辞谅解，就让我顿顿吃臭鸡蛋，炒烂白菜叶子。没办法，我只好上门求谢辞。可到了后桥，见谢侯府门匾上那块残缺的棱角，我信再起了。我出生于书香世家，父亲是翰林学士承旨，母亲是温润尔雅的大家闺秀，而我身为他们唯一的女儿，既没有继承父亲渊博的学识，也没有继承母亲的优雅端庄，不是在逃课名，就是在统计哦。书生老师教我学习诗词歌赋，他提孤山寺北甲平西，我接烧鸡烤鸡叫花鸡他又提我字横刀向天笑，我抬头看他，眼里带着点些许期待等你。叫完我睡觉，他气得说也不看了，跟我大眼瞪小眼。天若有情天亦老人，若有情死得早，3个臭皮匠臭味都一样。有朋自远方来，虽远必诛。他自闭起身，告辞后就再也没来过。但父亲比较乐观，文学没天赋，不代表琴棋书画没天赋。可没过多久，他就笑不出来了。我学习弹琴3日，外人以为我家报丧3日，纷纷前来吊唁。那日我瞧见父亲的脸面，差点挂不住，而后其艺书画如出一辙，稀烂。最终父亲对我放弃，甚至还请了有名的神医给我看脑子，其实我只是对这些没兴趣而已。自那以后，私塾老师一个个再也没来过，一听到苏府聘请，全都默然无事跑。郝淑敏老师后没了完头，我又盯上我哥，女扮男装跟他一起上书院，对外声称我是他远方表弟，听不了几日课就要回去了。书院归翰林学士管，而翰林学士又归父亲管，所以没人都怀疑我，唯独谢辞，他与我同窗父子，让我挑选座位，我果断选择了坐他旁边。我这人除了惹是生非之外，还好色，尤其喜欢眉清目秀的俊俏少年，但他的性格却不对我胃口。在我的印象里，长得如此清秀的少年，理应性格温和，笑容明媚。
但谢慈却与之相反，孤傲的气质仿佛与生俱来，神情冷漠如高山雪莲，浑身散发出生人勿近的气场，甚至不屑里，果然第一天上课，我便打破了他的形象缘由。我犯困，一头栽到了他肩膀上，口水沾了他一身，他便毫不留情地推开我的脑袋，毫不犹豫松手。我一头磕在了书案上，脑袋直接发懵，罪魁祸首的他对我视若无睹，甚至还向夫子提出我打扰他听课，安排在了他后座。我这人可是相当记仇。在他起身回答问题时，我小脚一勾，将凳子一拉，他落座时直接摔了个脚朝天。顷刻间，学堂众学子皆瞪大双眸，就连夫子也目瞪口呆，似乎头一次见谢慈出糗黑脸的谢慈缓缓起身，俯身在我耳边咬牙切齿，星号，你给我等着。他的清冷孤傲一秒破功，我没再怕的冲他做了个鬼脸，吐露着舌头略他眼皮子狂跳，拳头握得咔咔作响。我估摸若不是在学堂上，他估计真会揍我一顿，可那咋了？我这人本来就欠揍，一堂课下来给我哥扔了好多个纸条在谢子头上乱蹦跶。最终他忍无可忍，一手抓住了我投射的纸条，甚至都没回头使足了力气，转身抛出一个弧度，纸条砸在了我脑门，我不服继续传，结果他又告状，我被夫子提问，男儿当自强，我极其自信。对镜贴花，黄夫子垂死病中惊坐起，笑问客从何处来？我哥人生何处不相逢，相逢何必曾相识。众人唯有谢慈扑哧一笑，人不通古今，金军马。牛氏不晓廉耻，衣冠狗彘，我虽听不懂，但也知晓不是什么好话。他像是看出了我的神情，就补充，没文化真可怕。自此我俩算是彻底结下了梁子。他晨间读中庸，我读话本，在他身后故意朗朗上口找他脊柱，下一秒话本被他抽走，扔出窗外，我夺他课本，再和他高我一头，我够不到，反被他嘲讽矮冬瓜课间，他伏案午睡，我拿起毛笔在他脸上画个大星号，下一秒他便睁开眼，将我脑袋按在书案上，大星号转移到了我脸上，笑容转移到了他脸上。自由讨论时，我故意伸腿绊他，他瞥见狠狠踩我一脚上堂时，我往他汤里倒了罐盐，瞧见他饮下喷了一地，捂嘴起身就跑。我洋洋得意捧起汤碗喝了一大口，下一秒涂了我哥一脸辣好辣，谢慈在我汤里也做了手脚，我飞奔到井边喝水，旁边恰巧有人给我递瓢，我倒完谢后一饮而尽，下一秒尽数喷出这水库咸自食其果的味道如何？闻言，我转头看去，谢慈一脸鄙夷，反唇相讥，天作孽，有可为，自作孽不可换。随之又夺过我手中瓢到吊水一瓢，甩在了我头上。我懵了，他笑了，早就想怎么干了，真爽，我算是看出来了人家。之前他是一朵高傲的雪莲，然后他是一朵阴死的黑莲，而且只在我面前表现，处处在谢慈。这碰壁我简直气炸了。月试结束后，我趁机篡改了他的试卷，公布考卷时出。出乎意料的是，我也被点了名。2张考卷拿到面前，一张画满了星号，那是谢慈的考卷，我画的另一张，除了未填写的，剩下全是一个个显眼的大红叉。这是我的考卷，父子画的有时。上方是个更为显眼的大红蛋，经此一遭，我与谢慈纷纷停课，再加罚抄写这玩意儿，有手不就行了吗？再次碰面，我从芳华院出来，他从对面宜春院出来，即使戴了副面具，我也能认出他那人模狗样的做派。我俩大乔见彼此纷纷脱口而出，苏二虎谢慈一声苏二虎，暴露了他的身份。尴尬之余，他先行质问我，你为何在芳华院？芳华院与宜春院不同的是，一个是男妓院，一个是女妓院，我们谁回答反问他，你又为何在宜春院平日里装模作样，一派清雅作风，私底下进来宜春院寻欢作乐，包袱都没，你能装他嫌少有低三下四的语气帮我保密，我欠你一个人情。我面无表情哦了一声，伸手就扯掉了他伪装的面具，转身就跑，嘴里高喊谢黑莲。呸！南国大才子谢侯府家小少爷，光天化日进来宜春院寻欢作乐，特大消息，难托大才子，我跑他追最后，我插翅难飞，不是被他截住了，而是被他一石头扔在了脑门，又是脑门，他准头挺准啊。他堵住我嘴，警告我如果乱说话，不介意揍我一顿。我佯装害怕，示意他侧耳倾听，待他俯身聆听。我说，你刚不是让我帮你保密吗？我同意了，不过你要答应我一个条件。他问什么条件？我继续道，其实我是个断袖，现在我看上你了。话未说，较劲，他浑身打个冷战，蹭的一下就从我身上跳出几米开外，似是看赃物般瞳孔震大，不可置信落荒而逃。停课结束后，他瞧见我就躲着走，似是辟邪。他越这样，我越来劲。无事，顾客不再故意撩拨他，恶心他，甚至说话我都特意夹着音谢小侯爷，人家有几道题不会做，你能否来指点一二？他脸色黑得难看，似是这几天对我隐忍到了极点。究竟我的衣领就往外拽，我四下无人之处，他不再伪装，声色俱厉道，想揍你很久了，今日便成全你死娘炮。他撸起袖子准备揍我，顿感不妙，
我拔腿就跑，结果被他拽住衣领，跟拎小鸡子似的将我甩出老远，眼看的他骑在我身上，抡起拳头要砸下来。我急忙求饶，他充耳不闻，一把手拽起我胸膛上的布料，下一秒他就顿住了动作，而我脸色铁青，一巴掌甩在了他脸上，把你的咸猪手从我胸上拿开，不知被扇懵了还是怎样。他迟迟不动身，我一把将他推开，留他独自一人发愣。99。他回过神来，脸色泛红，瞳孔震大，是女子迷你大爷，我胸肌发达不行啦，你嫉妒啦的不解气。散学时我特意跳墙进府，抓起一把石头，将谢祠的窗槛砸个稀巴烂，出府后又打掉了谢府门匾，搬起一块大石头狠狠砸了下去。那块棱角也是怎么来的？不过至今日这块门匾都不曾换新。思绪回笼，我终是跨进了谢侯府，直接开门见山说吧，怎么你才能高抬贵手澄清谣言？谢祠放下笔墨问事实，怎就成谣言了？我就知不该来，求他还不如拜佛。那日若不是他装出一副我见犹怜的表情，把自己伪装成为情所伤的可怜人，我又怎会万人唾骂？我不服，反问我何时与你有过一段情，何时又负了你？他起身向我迈步，我初夜都给了苏小姐，这不算情。苏小姐提起裙子便不认人，这不算负，也是苏小姐向来没心没肺。退一步讲，即使帮苏小姐澄清，我又用何身份谢辞一步步向前？我无路可退，谢辞一手撑墙，一手抚上我的秀发，挑眉笑道，我这无名无分，怎么帮苏小姐？她顿了顿，除非苏小姐嫁我为妻，也非不可。在她唇瓣即将贴近我时，我抡起早已准备好的拳头朝我无路可退，谢辞一手撑墙，一手抚上我的秀发，挑眉笑道，我这无名无分，怎么帮苏小姐？她顿了顿，除非苏小姐嫁我为妻，也非不可。在她唇瓣即将贴近我时，我抡起早已准备好的拳头朝她脑袋就是一拳。星号，她错了。一瞬后，眯眼微微一笑，我便被请了出去，求他未果。我已料到在他这，我就从未沾过光。唯一一次，还是那时谢辞知晓我身份后，并未捅破我昔日如一。唯一变的是他不再捉弄我，也不再对我恶语相向，反而总对我嘘寒问暖，处处献殷勤般讨好我。这黑脸转变得太突然，我有些不是，便问他，你没被夺舍吧？他欲言又止，我看了许久没发现端倪，还是那张表里不一的脸。魏一荣，他抓住我胡乱捏他脸的小手，耳根处透着红，像是下了很大决心，问我，那天你说看上我是当真的吗？我收回手，翘着二郎腿，又拽了拽他发烫的耳尖，不也没信吗？这家伙不会发热了吧？耳朵都要熟了。话间他脸爆红，我只是不敢信你我都是什么？我问他又说，我差点以为自己是个是什么。我又问他，瞥了眼在他身后编麻花辫，又把辫子系在狗尾巴上，鬼鬼祟祟的我脸色瞬间黑了一半。苏二胡，我脚还没踢到狗，就被谢辞一把拽过，一屁股坐在了他腿上，触感不对，问他，你有结石吗？他不明所以，摇摇头，脸色黑转红。我说，那你当你为何色石头化落？他脸色红里又透着黑，扶额叹息，朽木不可雕也。此后，因为谢辞的纵容，我捉弄他上了瘾，所以还没成功过，但也乐此不疲。我哥还以为我心悦谢辞，想方设法撮合我俩，真不知他何时瞎的。后来同他游街猜灯谜，因他一人猜灯谜的小摊，瞬间人如潮涌，个个皆是面红娇羞的小女子简。水落三秋叶，能开二月花，过江千尺浪，入竹万竿斜，打一自然现象。一女子拿着灯笼扇扇道谢小侯爷，这灯谜我等都猜不出，能否劳烦您解答一二？闻言谢辞毫不迟疑，便接了下去。草茸茸柳松松，细卷玻璃水面风。女子茅塞顿开，激动道，是风谢小侯爷，果然名不虚传，才高八斗，佳人一等。霎时周身一片嘈杂，尽是高赞谢辞的美言。我在一旁吃着手里的冰糖葫芦，瞧这谢辞谦君子的那派模样，有说有笑，淡入清风，心中鄙夷，分明是朵黑莲妆什么青莲。回去路上我问他，你是双面人吗？人前一个样，然后又一个样，四下无人，他装都懒得装了蓝。感到家父要求林旺生育形象缺一不可，更何况我生了一张俊脸和与生俱来的金贵气质，即便不装，依旧玉树临风。我白了他一眼，自顾自地吃着冰糖葫芦。这人的脸皮快赶上了后了钢。知晓我身份的一段时间，他面对我还处于羞怯模样，捉弄他时虽未成功，但也无济于事。后来许是次数多了，他又变回了那个阴损欠揍的黑莲花。自讨没趣后，我灵机一动，在谢辞生陈宴上一口气给他送10个武器，过去钱袋子都扁了不少，好在钱没白花，武具们争气拿钱办事干净利落。次日，京城一道消息传出，太子少傅谢小后也谢辞昨日生辰宴，酒后夜宠10名武技一夜，也是春宵，当然子瑶我遭的。为此，昨日我还遭遇朱肯前脚刚送武器过去，后脚就被谢辞拽到墙角，这是何意？他脸色极差，距离过近我都能感受到他因气急而喘出的粗气。我突然，他想起那日他在茶馆调侃我的话，淡淡开口，怕你没有用武之处。
他知晓我何意，气急反笑，真有你的苏婉清，不过他见生，只认你。说罢，谢慈便抬手扣住了我的后脑勺，看见，靠齿肆意妄为，另一只手箍住我的腰，紧紧贴向他的胸膛。失神片刻，我便被谢慈吻得喘不过气来，下意识抬脚要踹他，却反被他一手按下，一只腿就顺势而为攻进来，抵住了我的小动作。这黑颜平日里看着像条细犬，动起真格来力气劲这般大带他撒完气，我被啃得腿软无力。但我可不是好欺负的主，一个飞扑爬到他脖子上，就是狠狠一口咬完，穿得飞快，他怕他报复，好在最没白受。流言惑众，趁热打铁，我给自己洗白对外散布，因此是我伤心欲绝，以泪洗面，哭成猪头，不是我负他，而是我心有余而力不足，自知实力不强自不再纠缠，现只愿他如意。寻得精强力壮气血方刚的彪悍女子，忽然觉得自己有点文学天赋，我暗自窃喜，翌日便重金招纳赘婿，招纳标准只有一条典籍，门面俊俏，套即可，所以我才学不佳。但好在貌相出众，家底丰厚，前来纳婿的男子挤满了阁楼下的场地，瞧着楼下眼花缭乱的美男们，个个别有韵味，美人怎么多，可我只有一个绣球换做，别人可能会做选择，可我不是别人，我都要转头便吩咐小云，这玩意儿给我搞一箩筐。瞧着我手里把玩的绣球，小云傻眼了几秒，反复确认了许多遍，最后无奈妥协，一箩筐绣球一个个被我抛出，我已经开始幻想一星期美人不重样的美好日子了。若是美人太多，那就一天临幸两个想得正美。空中突然窜出数枝，利剑掏出的绣球被一一击落，就连我手上还未抛出的绣球也被一箭射到了门檐上。霎时，四周侍卫包围谢慈从人群中走来，手里是还未收起的弓箭。刚刚我手里的绣球是他射的，他偏头看我，嘴角噙笑，阴冷的笑。既然苏小姐选亲身为苏小姐的第一个男人，这是我有经验。随后又转头看向我的美男们，选亲可是大事，只想求绣有什么意思？顷刻间，阁楼下跪满了一众人，面露苦涩，跪在榴莲上不敢吱声。谢慈坐在椅子上，居高临下的看着他们，因他一是谢侯府小侯爷，二是太子少傅，我说的话根本没人听。看着寒门书生柳发愤强硬支撑，瞅着我最爱吃的糕点铺里老头家俊大儿李敏镐抖颤的身姿，瞧着隔壁张府病弱公子张强壮昏晕，当场我心急如焚，心疼不已。服了这个，倒了哪个，还未同谢子理论，他便直接将我一把拽起，声音清冷淡漠，这点苦都受不了，日后如何伺候好？苏小姐随即又瞥了我一眼，表情生硬且可怖。你说是不是啊？苏小姐继续与谢慈掰扯下去，我不仅沾不到光，反而苦了他们，我不得不服软，我不耐续了，还不行吗？趁谢慈脸色稍好，我赶紧遣散了他们，只剩下我跟他后，我撂下一句你也滚，砰的一声便关了苏府大门，将他隔绝门外。岂料这货又告状，你这个逆子人，抛绣球一个，你抛绣球一箩筐，你这是选亲还是给自己选妃？为父的脸面全被你给丢尽了。伦天尤家促谢慈称第一，无人敢称第二，在他的言语刺激下，父亲气得面色涨红，我偷偷瞪了眼谢慈，这个告状经若回道，不是您让我赶紧找人嫁了吗？父亲指着我的手气到颤抖，我是让你怎么找法吗？你怎么不干脆把芳华院包下来？最后又无可奈的佛叹息，你这好色到底是随了谁？坐在一旁的母亲下意识的轻咳了几声。自那以后，芳华院的小官开始躲我，老鸨也推辞说他们忙得没有空余时间，闲得无聊，我便去了茶馆，挤到前排听书说书，生长得眉清目秀。他讲完后，众人鼓掌，讲得真好，我也不禁赞叹，长得真好。身旁人与我异口同声，我又不禁感叹，遇到同道中人了一，转头便对上了一张令我十分熟悉的脸庞。娘二虎子茶馆2楼，我问娘，你为何女扮男装？我顿了顿又说，还有别再喊我小名了。只因百岁抓周宴，让我抱着一只虎娃娃不撒手，用鹰，结果在家中排行老二，于是我娘就给我取了个小名。二虎子人如其名，我的确有点虎，瞅着眼前脚蹬板凳大口饮酒的母亲，与我那平日里温文尔雅的娘，简直判若两人。哇，好像知道我随了谁。一壶酒饮尽后，娘随意抹了下嘴巴，既你瞧见了，魏娘也就不装了他娘的，装了这么多年，老娘都快憋出病了，还不是因为你爹年轻时说什么喜欢大家闺秀温润贤惠的女子，要不是他长得俊俏，老娘何至于伪装到现在？原来我这好色是随你呀，还想着等你爹人老珠黄再做自己，谁知他依旧容光焕发，年纪大了反而更有韵味现，就连你外祖父都快信以为真了如此。此一来，我便想通，为何每次去外祖父家，他老人家言语里总是透露着对母亲的冷嘲热讽。母亲闲牙给外祖父敬茶，外祖父鼻尖冷哼，斜眼瞥他东施效颦，还真让你装出做模样来了。母亲经附近殿试及第重磅状元，母亲激动万分。状元郎是我夫君，长得俊俏，且不说能力还如此优秀。外祖父啧了一声，瞥下母亲的眼神中尽是嫌弃之色，何不以逆子照面？与如此，梁旭何德何能？随即便抱着我扭头就走。
我问去哪拜祖父说，看看祖坟是不是冒青烟了。母亲笑容僵在脸上。祖母70岁大寿，母亲迎宾待客，温婉贤淑，宫儿有礼前来。她祝寿的贵府夫人无一不在称赞母亲贤良淑德，相夫教子，治家有方。唯有外祖父低头喝茶时，小声嘀咕一句，长江冷眼观螃蟹，看你横行到几时。我问外祖父是何意外祖，夫说，看你娘装模作样到何时候，有次不知何缘由。母亲同父亲吵架，气得抱着我，转头就回了娘家，还同外祖父说，这男人不要也罢，反正我有银子，大不了多养几名男宠外祖。武夫将是早已见怪不怪，平淡的抿了一口茶，眼皮子都未抬起，你怎何不同风起，扶摇直上9万里。后来父亲上门寻母亲跪在地上，红着脸认错，若夫人消气，在榻上混日子，也非不可闻言。天外祖父差点没拿稳茶盏不可置信，瞧着一脸平静的母亲缓缓开口，脸皮之厚，城墙伏如原。我还以为母亲不受外祖父待见，现看一切都有迹可循，答应了替我娘保密后，我回到府中，迎面便扑来一小肉团子，肉嘟嘟的小脸让我忍不住抱起猛亲一口。娘亲，今日你给彪彪寻的爹爹们在哪呀？是魏成大。话说早了，我转移话题，对了，彪子，你外祖父呢？稚嫩的童声响起，外祖父今日一直待在书房，不让任何人靠近。不会吧，我爹气还没消，行吧，自己爹自己哄。书房门口我还未推门而进，里面便传来父亲的声音，起褶子了吗？没。有鱼尾纹了吗？没有皮肤糙了吗？也没有。那为何这几日夫人总夺我听得入神门，却从里面开了？父亲见我吓了一跳，看了眼周围，把我拉进书房，背对着我厉声询问，听见了。多少少有的严肃，而我却通过旁边的铜镜瞧见了背对着我父亲生无可恋的表情。见我迟迟未作响，他转头顺着我的目光看去摆放铜镜的桌上，一堆面质面膏黄粉霜粉堆积如山。我指了指发蒙询问，这是话未说完，父亲一个箭步，两手一抖，顷刻间桌上只剩一大包袱女子用品未说完的话，我顺着说了下去。父亲身体一僵，最后无奈开口，竟然已被你发现，我也就摊牌了。落日余晖下，父女二人坐他喝茶，还不是因为你母亲年轻时说什么喜欢眉清目秀清冷书生，为了他，我果断放弃武举，参加了科举。你祖母还以为我回心转意，一连烧了几天高香，说是菩萨显灵了。为了你母亲，我一大糙汉硬生生的装起了文化人，还为此考上文官。得亏这张脸秀气才会暴露如此。二来我便又想通了，为何祖母相比父亲更看重母亲？父亲迎娶母亲出嫁，新婚之夜，祖母拿着父亲的便鞋放在母亲脚下，并让母亲使劲踩踏，母亲不明，所以还是照做。事后祖母才说，新婚之夜，新娘踩丈夫便鞋，日后孕吐方可转移到丈夫身上。怀孕生子本就鬼门关前一过，孕吐就让她带你受。后来怀我母亲胃口剧增，大吃大喝，唯有父亲饭桌前必吐个3、4回。父亲身子骨本就清瘦，母亲不免担心，只有祖母云淡风轻安慰母亲，你且放心，别看他平日里瘦得跟脱节的猴似的，身子骨硬着呢，不然也撑不过我这10几年的母爱泛滥粗棍双打母亲。母亲嫁来至此，祖母便从未正眼瞧过父亲，满心满眼皆是。母亲对母亲说的最多的一句话便是，她这辈子做的最对的一件事，便是娶了你我谢家世代书香门第才位在我手里断送。这下到下面，我也好向老头子交代，不明了的还只觉父亲是个赘婿，母亲乃是祖母的亲生女儿。1日之内信息量有点多，4时还未从母亲那消化完，不时又要消化父亲的，我抿茶不语，合着你俩都藏得挺深。出门后，小云慌张前来禀报，小公子不见了。我端糕点的功夫回来就瞅见一个人影，小公子便不见了身影。回府的母亲恰巧听见撸起球子，抄起家伙骂骂咧咧，哪个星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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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竟敢明目张胆偷孩子，那家伙来，老娘非宰了他不可。父亲不知何时手握长矛，身披盔甲偷孩子，偷到了家门口，把老子珍藏的汗血宝马速速牵来，非捅死那个不长眼的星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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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俩人一举一动看着我一愣一愣，此时他们才注意到对方一时之间俩人都傻了眼。父亲率先开口，试图挽回形象，嗨，方才那个不是我。母亲清了清嗓子，我说最近怎么不对劲，原是被夺舍了。我闭眼扶额，我说你们两个现在不是解释这个的时候，这要报官。谢侯府来人传话，小侯爷在谢府等您，要您解释清楚，突然多出个儿子是怎么回事。晚安，秘密药都不住了。母亲语重心长同我说，时隔许久，眼下谢慈也已回京，该告诉他真相了。父亲见我犹豫，你配谢慈本就癞蛤蟆吃天鹅肉，你还婆婆妈妈来了，您可真是钦点无奈。为了救出彪子时，隔许久，我第2次踏进了谢侯府大门，这次开门见山的人倒是谢慈，他拎起彪子的衣领，彪子像鸡子似的被他拎到我面前，诺诺喊了句娘亲。闻言，谢慈脸色又沉了几分，脸眸凛声道，这孩子谁的？我道，你聋了没听见他喊我娘亲吗？
说着就准备将彪子从谢慈手里接过，岂料这家伙一把将彪子举老高，我够也够不到。他又问，你跟那个男人打？我无语，可不就是你这个野男人吗？苏婉清，你竟什么？我的欲要发火的架势瞬间泄了气，他一旁的侍卫看不下去了。其实属下一直想说，小公子与您眉眼相似，可您刚在气头上，属下没敢开口。我白了谢慈一眼，自己亲儿子都认不出，瞎的可以刚，还被谢慈嫌弃，拎鸡仔似的，彪子忽的躺在了谢慈怀里，好一副慈父慈子的祥和安宁。谢慈盯着怀里的彪子，看得仔细，眉头像我，鼻子像我，眼睛也像我，确实是我儿子。又问小家伙，你叫什么名字？我叫丧彪，爹爹可以叫我彪彪，也可以叫我彪子。谢慈侍卫。我假装挠头，之所以取这个名字，还不因为彪子一点没继承我优良的基因吗？长得与谢慈一样，眉清目秀，一看就是个好欺负的主。为此，我特意取了个令人胆寒的小名，似是想起什么的谢慈，转头看我，你不解释解释吗？苏二虎侍卫随后特别有眼力劲的退下了，见我宛如鹌鹑般不作声，谢慈拦上，我腰一把拽过，这次没丝毫松手的意思，禁锢的死死的。彪子夹在中间异常兴奋，爹爹要亲娘亲喽。彪彪无言，爹爹亲吧。谢慈勾唇一笑，才知道非礼勿视，又抬起我下巴，看来娘子教育很好。随着谢慈缓缓凑近，说话的热气喷洒在我鼻尖。作为父亲，我可不能辜负了儿子的好意。亲完后，娘子可要好好给为父一个解释。我想，下意识扭头，谢慈像早有所料，一手钳住我的下巴，随即狂风骤雨袭来，绵长又细腻。我双手抵在他的胸膛，被迫仰头承受着几年的朝思暮想。谢慈不再压抑，突发猛进，更氛围四溢。我大脑此刻一片空白，又忆起了从前几集里过后，上门提亲的人都快踏破了门槛。当然不是我魅力大，而是我爹官职魅力大。为了躲避哪些媒婆，我偷跑到江南游玩，嘉路宅遇到了谢慈。时隔许久，他长高了，也比以前俊俏了不少，脸上稚气褪去，已是玉树临风的成年男子。在书院，我其实并未待多长时间，因为捣蛋还是被父亲知晓了缘。我还以为父亲会批评我一顿，岂料他说想着你女扮男装，真心去书院深读，为父还欣慰了一段时日。合着你是玩去了？莫生气，莫生气，气死病来着，逆子如意。父亲自己将气捋顺后，我便被罚闭门思过。自那后再次见面，谁料谢慈喝得不省人事，身旁连个侍卫也没有出门。在外男子人要学会保护好自己，这点常识都没有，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我架着他费了好大力，在青楼开了间客房，将他扔在床榻，特意给他点了10名美人烟花之地。夜听美人淡去，明日一早八卦满天飞，这次一定要报复成功，以洗前透支持。我暗自窃喜，正欲走时，却被谢慈一把将我拽到了榻上周。春满是他的气息，还怪香迷迷瞪瞪间，他微微睁开了眼睛，我吓了一跳，赶紧捂住他眼。若被他发现我干坏事，不用说，倒霉的注定是我，因为我在他这就从未赢过。可在我以为谢慈睡着时，他开口了，苏二虎，他缓了一会，又开口，没人要了，特地帮我吃豆腐。说话间，我才注意到谢子依林敞开了口，而我正趴在他隐约露出的胸膛，上下下下下下下下，是起身，身后的那只手却没丝毫松开的意思。我紧捂他眼睛的双手被他一手抓住，扯下一双含情脉脉的桃花眼，就怎么冷不丁的瞅着我，也是人如其名，狐里虎气。有人要才怪，就知道他狗嘴里吐不出象牙来，这辈子你不会都嫁不出去吧？手下败将，手下败将这4个字他咬得很重，我拳头早已握紧。他又说，你都不知我家门槛都被说亲的踏破了，全是奔着我来的，奔着我来的，奔着我来的。这几个姿态咬音很重，像是故意在挑衅。要不是看他傻眯眯的笑，我还真以为他酒醒了，说老娘没人要，现在不省人事的可是你。我一把扯开谢慈的衣衫，有句话你说对了，我确实挺苦，我现在就让你知道什么叫人间险恶。他不与我利落的扯他的裤带，好难解不开就算了，下次再办他。我收回的手却被谢慈握住，将我重新放在了他裤带上，他自己解开后还不忘调侃我，哟，就这点能耐，我不是他到底罪没罪？为了验证，我捧着他脸吧唧了一口，人傻了，脸红了，他又塞石头了。谢慈的桃花眼泛着涟漪，加上脸上的红晕，像是醉酒的样子。身下的谢慈小模样挺楚人，我咽了咽口水。女子汉大，妻子一言既出，驷马难追，干柴烈火。最后他办了我，直到后半夜怕都塌了。这黑脸平日里看像调戏犬，怎会如此生猛？我头一次哭着求饶，竟是在榻上羞耻。次日一早，这感觉像是死过一遍，遍身红痕，一双水灵灵的桃花眼盯着我起鸡皮疙瘩。谢慈嘴角情笑，要了我初夜可要对我负责哦。见我不语，他反手扣上我后脑勺，盯着我，威胁道，我不介意告诉苏大人，你霸王硬上弓这告状经若，这是让他告我父亲那里，谁知他又要如何添油加醋，反正我也不亏点头应下。一大早，谢慈便神清气爽。
临走时，我疑惑找老鸨问话，为何昨夜点的勾栏美人未来？老鸨一脸无辜说，昨夜我刚拖着一名男子上楼，随后就有人把整个2楼全包了。2楼有侍卫把守，美人们被拒在楼下乍然，我幡然醒悟，合着落套的人是我。我气呼呼登上马车，掀开车帘，挥起拳头欲要奏谢辞，结果反被他擒拿架在怀里，还不算傻，他强硬般在我唇上索吻一番后，神情严肃，我被皇上暗地钦点，为了太子少妇，他将我因气急而紧皱的眉头顺平又继续。苏府那边我早已下帖提亲，但时间不等人，明日我便要启程陪太子微服出巡，这一去便是几年。少有的他语气放缓，耐心哄我，昨日一夜，我已是拟人，你且一定要等我归来。随即便将我紧抱在外耳旁轻声说道，无期。婉清我赌气说，才不要说他是青楼惯犯，才不要跟他定亲。他气笑了，我都解释800遍了，哪些纨绔子弟与我交好，我是被迫拉去的，我不信，他无奈只告诫让我等他。临走时我故意说气话，不过一夜春宵而已，当不得真芳华院的小官都比你有自知之明。没想到这句话他还记到了心里。让我万没料到的是，那时我竟有孕了，一人将彪子拉扯大，他除了出份力，什么都未做，甚至都不曾书信过问，我怎能不憋气？谢辞笑得瘆人，所以你就去负留子。他敲了下我额头，太子那10年又视力不稳，你以为只是简单的微服出巡吗？不过眼下大局已定，往后我有的是时间陪吴妻儿。北约13年皇帝驾崩，太子登基，而身为太子少夫的谢辞一跃又成了最年轻的帝室，只是这次引人言辞的不再是他。苏婉清是走了什么星号，运帝师又是如何瞧上他的？真是一头猪拱了全京城女子的嫩白菜，我还未牵过帝师的手，岂料帝师儿子都已垂髫，连哭都没地方。城楼上望着我们离去的众贵府千金，个个泪如雨下，尤其是李府千金手绢都快咬断了。哦，忘了说，前几日我刚有了嫂嫂，婉清看什么呢？一位温文儒雅的翩翩女子坐我身侧柔声问道。看我夫君先前的桃花呢？我顿了顿，又不怀好意的瞥向我哥，还有我哥的桃花，不过是朵烂桃花。闻言，我哥浑身一紧，急忙开口解释，生怕身旁女子误解，瞧见我哥一副怕妻模样女子，子手绢捂嘴一笑，柔情似水，飞鸟依人。没错，这便是我已过门的嫂嫂。真正的大家闺秀，为报复我刚刚的行为，我哥一股脑儿将谢辞不在京的这些年，我如何半夜跳墙女扮男装去芳华院作乐如何？可时不时跳墙进谢侯府发泄又如何？在外黑他名声全倒泄了出来。闻言哄彪子入睡的谢辞脚步一顿，转头一副笑吟吟的表情，看来为夫这几日太忙了，光顾着陛下的登基大典而疏忽了娘子街，下来的旅途为父定当竭尽全力，并不让夫人感到空虚。我辩解，虽说我走女扮男装去芳华院，但也只是看美男而已，出阁的事我可不敢做，所谓有贼心没贼胆，还不能惦记了我姐。解释他不听，我捧脸就是吧唧一口，他脸红依旧不听，那就吧唧2口。是听了，但好像没听进去。云游天下，每经一地处夜里，便有我一段痛并快乐的经历。我气急败坏，一脚踹向谢辞他，反手便抓住了我的脚踝，你属狗的吗？都肿了，还肯闻言谢辞握着我脚踝往下一拽，将我翻个面便欺身而上。我爬在窗槛上，他贴我后背间，连慢随风起下河水中间，